跟自动格式化。再来的话，如果说我今天呢，希望做里面的这个属性的变更的话，你可以选择编辑资料行的选项。那编辑资料行里面可以做哪些事情呢？首先，各位可以看到每个栏位的名称在这边就会秀出来。那如果说你要针对这个地方的栏位名称做变更，其实也非常简单。选它之后呢，那各位可以看到这边有个叫什么 Handle Test。那 Handle Test 就是它显示的名称，它自动会抓栏位名称。所以如果说你今天要把它改成中文的话，很简单，把这地方呢改成，这个就是别，其实也类似像别名哈。那当然你也可以在两种处理方式啊，第一种是这边处理，或者是我上礼拜好像讲过说，你可以在那个资料库里面也可以处理，资料库栏位名称你可以用别名。它有一个什么哪一个栏位名称后面加一个 S 后面你可以加一个那个中文名称，它就自动帮你把它那个名称转换为中文的，不过两个方式这个好像比较简单一些些，那这个地方的话呢，把它改一下，这个地方的话书名，那这个是作者，改完之后的话呢重新再执行，那就可以看到那个最后，好，那改完之后按一个确定，确定之后的话呢，我们再来，你会发现现在就已经有没有上面名称就已经改了。那执行之后的话呢，那应该上面的名称也会跟着改变成你修改的那个样子，修改的样子。OK， 好，那我想各位先试试看，把上面的名称呢也做一个变更，做一个变更。OK， 好，理论上，这个应该没问题，秀出来的话就是我们改变的名称。好，把画面呢先还给各位。